约玩翻天，一起到 Intrepid 海陆空博物馆看看。位于曼哈顿第十二大道和四十六街交口，纽约中国领事馆斜对面的 Intrepid 军事博物馆，让你好好了解一下美国军队的历史。纽约是以博物馆多来著称的，一般人呢来到纽约都会去一下大都会博物馆或者是现代博物馆。我今天的纽约玩翻天要和大家去一家特别的军事博物馆，这个就是 USS Intrepid， 一个航空母舰博物馆，据称是美国最大的军事博物馆了。我一起来看看这个军事博物馆到底有什么特色呢？要很好的了解这个博物馆呢，最好的一个办法就是在开始之前啊，先找一个导游。那么今天就为大家找到了一个专业的导游 Ruby， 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博物馆到底分成几层，有什么好去处呢？ Hi Ruby, how are you? Hi, good. Thank you for having me. Yeah, thanks for coming to our show. So can you tell us how many levels there are for this museum? Well, the Intrepid, the ship itself, has four levels: the mess hall level, the hangar level, the flight deck, and the bridges.其实呢，你看这个主体啊，就是这个博物馆的主体是一个大的航空母舰，那么有四层啊，最下面一层呢是早期的一个厨房，那么这一层呢也是他们的一个博物馆的最主要的展区了。那么还有呢，另外两层呢，在上面的室外那一层呢，可以看到很多的这个飞机和舰艇呢，待会要好好的参观一下。另外还有一个专门是一个桥的一个展区了。那么要看看这边第一个展区就是分成几个部分呢？What about this main hangar level? How many parts is it divided into? The main hangar level is also into four parts. It starts with the history of the ship, from the most recent, and works its way back to the past, to our newest exhibit, Her Own Journeys. 其实你看这个展区呢，最大呢也是按照这个时代来分的，从最新的到最旧的历史呢，在这里可以看到很多的影片，可以了解到很多航空母舰以及美国军事的发展呢。待会就好好来瞧一瞧看了。And so Ruben, where should we start with our trip? Where's the first one? The best place to start on the Intrepid is in Navy Hall, the first hall on the hangar level. Navy Hall, 好，这是一个海军馆，我们待会就要来看看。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海军馆到底有什么好看的呢？博物馆的展区呢是分成了四个厅，那么第一站呢就要从海军厅开始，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处的地方了。进来呢就可以看到这个海军厅正当中哦，有一个很大的海军战舰呢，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海军模型供大家来拍照留念了。不过这些都比不上一个区最引人注意，就是911纪念区。那么现在看到的就是911纪念区了。那么这边呢，除了有一些世贸中心当年留下来的残骸和一些废纸，那么最这个打动人心的也就是一块飞机窗户的一个残骸，据说是当年撞入世贸中心飞机遗留下来的遗物呢。那么当时呢，经过了这个熊熊大火，依然能够保持下来，也算是一个不大不小的奇迹了。那么现在呢，也成为了一个警示牌，时时提醒后人不要忘记当年911的历史。博物馆的主层 Hangar Level 分成了四个展厅。除了海军厅，还有一个最新开辟的展厅，在那里观众可以欣赏历史纪录片，了解美军历史上最黑暗的一天——珍珠港遭到袭击的日子。另外，除了历史照片、历史影片，还有很多的军舰模型、大型雕塑。最后一个厅是现代科技厅，展出各种先进的科技。四维飞行体验和飞行仿真器是孩子们的最爱。在现代展厅中还有一个老古董，据说是世界上最早的潜水艇模型。在刚才的主要的展区了解了一下历史，现在我们到室外来看一看真的家伙，就是这边的 flight deck。 可以看到这边好多各式各样非常威武的战机哦，一起来好好的看一看吧。甲板上的飞机还真是不少呢，不仅有各式的美国战机、直升机、侦察机，还有很多来自英国、法国和前苏联的战机。来到这一家全美最大的军事博物馆参观一下，感想怎么样呢？是不是了解到很多历史，还看到很多非常酷的战机模型呢？听说再过一两个月就要关门了，所以赶快行动起来啦！拜拜。